流水席有它热闹的地方啊，就是大家都会去看啊。那个北部人天龙国的没办法体会最重要的东西，一定要摆出这个场面。欢迎收看今天486的最后全民调，婚礼你是属于流水席派还是饭店派的？我们看大家怎么说。不好，是这样，其实我不知道流水席就是那个马路上面会看到那个摆帐篷的那个啊，很脏是不至于啦，就是有点堵交通。在南部就算蛮常见的，一般在路边挡道交通吧。南部我觉得比较随性一点吧，北部人比较压抑嘛，压力比较大。好，我会选择饭店，整个装潢都会很。你说美美的，然后有仪式感这样子，比较舒适。流水席的话就比较难取得水源什么的，就很脏。台北其实比较难，就是客观环境也比较难有办流水席的环境。流水席是这种文化啊，饭店是觉得比较干净的人会去的啊。流水席有它热闹的地方啊，就是大家都会去看啊。我跟你讲，我乌鱼子不懂哎。那个北部人天龙国的没办法体会我那个乌鱼子是一人一块那种没有切的，我自己就是没有切的。如果你不相信，我可以马上开我的，我就是这样子。很气派哎，真的是没有在省。你刚好遇到对的人。我觉得乌鱼子在南部人办喜宴的区块，就是最重要的东西，一定要摆出这个场面。流水席好像哪菜色不错啊，只是场地比较路边而已啊。因为那时候我朋友封街啊，他封街那整条路都是啊，那100多桌，有些人怎么餐厅不一定会有100多桌啊。每次办在餐厅吗？当然是啊，因为我人没那么多啊。有没有朋友的问题？就是每个人长大环境不同，所以你办的东西一定会不同啊。餐厅、饭店，好，应该是一个传统哎。朋友他们结婚的时候也是饭店跟流水席都有办，就是都有。我喜欢开放式，因为我从国外回来，我们都有在外面做，有，可是没有说有这个就怕什么蚊子啊，或水不干净。我觉得如果卫生都 OK， 我觉得不错。是。流水席会比较好。南部的流水席就是菜色是非常走实力路线，就是菜色都非常澎湃。然后北部可能就是大家比较习惯走，就是饭店那种，就是有排场比较漂亮。对。压力比较大。好，有时候东西不能只看表面的，表面很好不代表很 OK 哦，内涵比较重要。就是你一定可以吃得很饱，红肉呢，还有冰淇淋。就是那个狗一大碗，佛跳墙，类似。可是我觉得其实吃起来都一样。那个流水席的话，可能一桌才几千吧，而且人家也蛮大手笔的啊，那个桌都拿麦卡伦呢。你有更多的预算花在其他地方，不是很好吗？然后如果是饭店的话，就1万多起跳，北部的话要2万多。所以我之前去同学那边说一桌2万8，好像在那个韩贵啊。好的，你是流水席派还是饭店派呢？欢迎在底下留言让我们知道。喜欢我们影片，帮我分享、订阅、按赞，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本节目由486团购制作，全台湾最大的团购平台，最懂妈妈的电商486团购。